首先发菩提心，听闻这个口传，这一部分讲的是这个正行阶段。那么最初是这个讲到圣意菩提心和世俗菩提心。首先让自己成为那个能够获得这个菩提心界和修持菩提心的这个法器。最初在这个诸佛菩萨近前，然后发愿，呃，发愿一切众生能获证圆满菩提，从而获得这个嗯愿菩提心，然后接下来是手持这个菩提心戒的戒条，从而进入行菩提心。那么主要是以这个手持菩提戒条而承办这个行菩提心。那么在这里的善知识具足这个菩提心的这个善知识近前，受持这个菩提心戒。那么在这个三宝镜前呢，设置各种这个贡品，然后在上师镜前，嗯，受持并发誓，会恒时守护这个菩提心戒。之后呢，然后在这个偏僻幽静之处，远离这个二边，享用远离二边的这个衣食，从而这个观修这个菩提心。那么在最初观想的这个菩提心的时候，最初以这个声要、语要和意要三要的方式去修持，以这个首先修持这个九节佛风，然后双足金刚跏趺坐，双手结定印，腰挺直，下颚蹑俯，双肩展开，然后舌抵上颚，眼观鼻尖，以这种毗卢遮那七支做法而做，然后在这个语要就是依靠这个让自己的呼吸自然的呼吸，然后心要就是不做任何的意念，不做任何的改造，在这样一个状态之中安住。那么首先也可以依靠这个观修呼吸的这个方式，让心静下来，然后最初以风的这个吸的气、呼气、吸气和助气这三种为一次，然后从第一次到第10次这样去安住，然后慢慢的从第10次到100次，让时间慢慢的变长。那么依靠这种方式呢，然后不贪欲这个，不贪念五欲，然后升起强烈的出离心，然后又对世间升起厌离之心，从而不对今生的琐事不执着。那么在这个远离能见和所见，远离能见和所见这种远离一切八边的这个状态，这种不做任何造作的观修。也就是在这种无造作的状态之下安住，不需要做任何的观修的思维。接下来讲的是将诸法视为梦境，像之前那样观修者上师三宝。然后在所现皆知、所知皆现的这个状态之中，将一切法视为是梦境，并且不做任何的执着，
不管是散乱也好，不管是放逸也好，都不造作这个妄念，在这样状态之中安住。接下来讲的是这个念头的深住去。像之前一样观修这个上师三宝。首先就去思维自己的这个顽固的心，最初从何而来，中间住于何处，最终去往何处，然后是否有形状或者有颜色，是否远离这个生或灭，在这种无执的状态之中，然后观修。接下来讲的是将对治法也在这个做中自然消失。也就是说在自己的心境之中无法区分能所二取，也就是能见和所见，能住和所住，能观与所观的这个心态之中，嗯，最终这个对治法也在这个观修之中彻底消失。接下来讲的是这个观修的部分。在这个止观和胜观，首先进入止观的这个禅定修持，之后进入这个胜观的这个修持。然后在这个能知和所执，远离能知所执，远离一切八边的这个状态之中，安住。啊、接下来这讲的是这个，嗯，如何断除心念的方式。也就是将不管是自己出现什么样的思维，出现什么样的妄念，都不做以任何的改造。就在这个就算你有妄念也好，没有妄念也好，就在这个状态之中不做任何的修饰而安住。就像这个云，就像云散于空中一样，不留任何的痕迹。然后将这个心识远离四边，而安住。然后接下来讲的是将自己的在这个修道的本性，一切根基的这个心念之中安住。在一种无缘，没有任何所愿，没有任何观修对境，也不做任何的这个妄念的改造之中安住。接下来讲的是这个后德，也就是初定，将一切事物外显的一切事物、内在的一切妄念都视为是幻境而做观修。不管你是行走、坐卧，是如何一个状况，嗯，都以这个至诚的虔诚之心，去修持，然后在这个所观修的这个见解之上。一切所见、所闻、所触，都视之为幻境、幻象。虽将一切外境观想为显而无实相，虽然能看见，但却没有任何的实相。自己的眼耳鼻舌身，不执着色声香味触，就像魔术师观看魔术一样。
然后在这个入定座上的时候，你在这种无修饰无造作的这个定中而安住后得的时候，将一切所显都视为是幻境。这样的话，对自己的执着也会从内从最深处而这个消失。也会懂得该如何取舍善恶之道，所行皆成善，也不会忘掉对众生的这个利益，从而也会这个令从而也不会也会令诸佛菩萨欢喜。接下来讲的这个世俗菩提心的观修方式，首先是因为这个悲心容易升起，所以首先要观修悲心，是从最容易产生的而去入手。是最初观修自己能出生都是母亲的恩德，然后最初自己被这个夜风所吹，漂浮不定，然后在痛苦之中流转，然后是母亲的恩德让自己可以投生，然后从而断除这个中阴的这个痛苦。在这个母胎之中，助于10月怀胎，然后从最初的这个精血相融，然后慢慢产生这个嗯血肉之躯，逐步的长大，然后在出生的时候，母亲遭受的这个一些痛苦，在出生的时候，遭受这个分娩的痛苦，才生下我们。然后在最初生下来的时候，我们也不知道该如何去吃，更不知道如何该做什么，都是母亲一把屎一把尿的在将我们抚养成人。将一切好看的衣服让我们穿，一些好吃的食物都给我们吃，所以能长到现在都是这个母亲的这个恩德。然后现在呃好好的去思维自己母亲究竟现在是处于什么一个状态，是在受苦还是在享乐，然后将母亲思维母亲，然后思维母亲的恩德，然后想到母亲为了自己造作了诸多的恶业，然后最终会堕入恶趣。想到这些，然后心中产生不忍，想要去利益这个母亲，然后依靠这个首先受持菩提心戒，然后修持愿菩提心和行菩提心，从而去利益众生。如果是也就是说，如果自己的母亲还没有去世，然后视为自己的母亲从无始以来，因为自己造作了诸多的痛苦，然后现在却遭受着这个六道轮回的痛苦。然后心中思维这个母亲，然后在上师三宝镜前祈求，上师三宝加持自己的母亲，然后将依靠思维明了普天底下的众生都曾做过自己的母亲，从而对众生升起这个想要报恩的心态，升起这个悲心。并且祈请上师加持，以这个
身口意三要的方式去修持。也因为在这个虽然如果在三恶趣的话，母亲在三恶趣的话，那么怎么可能忍受得了这么大的痛苦？如果投身在三善趣的话，虽然看上去是幸福，但是终究还是在痛苦之地。所以思维母亲遭受这些一系列的这些痛苦，从而对她产生无比的这个悲悯之心。心里想着，这自己除了母亲别无他师，自己除了三宝别无他依，然后依靠这个圣师圣依皈依境的这个三宝，然后想要依靠自己的善力，可以利益和帮助普天底下的一切众生，也就是普天底下的一切母亲，可以让他们从痛苦之中脱离出来。因为从无始以来，我们并不是只是因为只有一个母亲，而是普天底下的一切众生，从无始以来都曾做过自己的母亲。所以，对于这个母亲众生呢，希望他们可以脱离痛苦。所以最初如果不能这样全部观想的话，首先观想自己现世的这个父母，慢慢的然后发展到这个亲朋好友，之后到自己的敌人，然后到普天底下的一切众生，包括这个地狱的众生、恶鬼的众生，然后将母亲所受的这些痛苦全都去思维，然后观想自己的这个上师，然后希望上师三宝可以通过上师三宝的这个功德和加持力，让普天底下的众生脱离轮回。那观想十方三界的一切众生，都是这个自己的母亲和甚至现世的母亲一样，也是十月怀胎，呃衣食赋予我们，让我们成长。所以呢，在生生世世的对自己有莫大恩情的这个母亲呢，呃呃，现今他们遭受的痛苦，所以我现在要做的最大的事情就是想要让这些母亲脱离苦海。首先呢，观想这个男生的这个悲心。首先这个想着这个父母的这个恩德，然后虽然往昔他们曾做过自己的母亲，但是今生因为这个业力的流转，所以也可能会成为这个自己的这个敌人。对于这样的众生呢，还要比之前的这个悲心更加的猛烈，从而对他们升起这个慈悲心以及菩提心。因为这个现今他们虽然身为我们的敌人，对我们呢造作了万般的损害，他们也是不知情的，所以他们也是情有可原的，因为他们被这个三毒的烦恼所蒙蔽，他们对我们造作的这个损害也不是他们的本意，因此呢，对于他们对我们的现今的损害，跟往昔他们对我们的恩德来比，简直是小巫见大巫。对于这个今生的这个一点点的小损害，我们都要将它忘记，从而意念这个母亲往昔生生世世对我的这个恩德，从而思维这个恩德，忘去这个今生的这个仇恨，呃希望然后祈请上师加持这个呃
普天底下的一切众生也都能够升起这个悲心，能升起菩提心。接下来是这个，改造生药而观修这个，悲心，观想这个自己，由普天底下的一切如母众生所围绕，然后在自己这自己和一切如母众生的对面有这个三宝菩萨，三宝诸佛，然后自己和所有的一切众生都对这个三宝归依敬，心生虔信，然后都在祈请这个上师三宝加持，然后念诵这个祈请文，祈请上师可以救度在六道轮回之中扭转的如母众生。然后也就是说，除了上师三宝，别无他依，希望上师三宝慈悲摄受。这一部分已经到了第44段了。然后以这个自己和一切如母众生同声的祈祷这个三宝，然后所有的这个众生都跪在这个皈依镜前，双手合十，然后以至诚的这个虔诚之心遥呼这个上师三宝。这一段的祈愿文主要是在讲自己和一切如母的众生因为这个业力流转轮回，所以遭受着这个难忍的痛苦，然后希望这个上师三宝慈悲摄受，能让众生脱离苦海。然后在这样的这个悲心的这个状态之中观修。呃这一部分讲的是这个悲心的这个正行修持，所以呢，这一系列的修持，希望可以这个如理如法，尽自己的全力去修持，这是非常重要的。就像昨天所讲的，这个解脱庄严宝论，从这个开头到这个善知识部分，希望可以为大家讲一下。因为解脱庄严论各种不同的版本，那么最这个，嗯，在历史上最闻名的这个解脱庄严论，就是杨八景的这个出版的这本书，所以会为大家做一个口传，从开头到这个善知识部分，希望可以呈现给大家。
这一部分念诵的是《解脱庄严宝论》的第一章，名成佛之因。这名成佛之因有这个，它也区分出这个成佛之因如来藏，也就是第一个，也就是成佛之因如来藏。这一部分在讲这个种性，也就是区分出这个断灭种性，以及不定种性、声闻种性、缘觉种性，还有就是大乘种性。接下来是这个不定种性。刚才念的那一部分是断灭种性，现在这一部分是声闻种性。现在念诵这是缘觉种性。接下来讲的是这个大乘的种性。这个大乘的种性也分为自性助种和习所成种两种。
接下来讲的是大乘种姓之征兆。以上就是这个具足大乘的这个五种五种成佛之因，也就是五种成佛的种性。以上是这个明成佛这个接下来是这个第二章明成佛之所依。第一章是明成佛之因，第二章是明成佛之所依。然后它分为这个成佛所依的人身宝。现在念诵的这一部分是这个暇满难得的人生的部分。这一部分是十圆满的部分。自圆满已经传完，现在在传的是他圆满。接下来是在讲这个暇满难得的这个如何的难得，以及各经之中是如何阐述这个难得之法。也就是菩萨藏论以及悲华经、宝树庄严经、入菩萨行论、正法经之中如何提到这个暇满难得的人生。
这一部分讲的是这个树干如何套入龟头的这个比喻，来阐述霞满兰德的。呃，这一部分在讲的是难得的人生之中也有上中下三种士夫，其中隐喻菩提道灯论的这个三师夫的这个宋词。这一部分在讲人参宝能做大利益者，引用这个如月居士的这个宋词。接下来讲的这个死亡无常。这一部分是引用入婆沙行论的这个宋词。呃，接下来的这个信心和善知识部分，希望明天可以为大家念诵。所以呢，明天是几号呢？8号。明明天可能明天后天其中一天可能会会有这个四座，就像之前所讲的这个四座上师瑜伽，四座上师瑜伽也非常重要，所以也为大家简单的讲了一下。那么一个堪布就有堪布跟我讲说，希望可以传授这个四座上师瑜伽的这个口传。如果能更结合引导的话，那是再好不过了。所以呢，昨天四座上师瑜伽，之前我已经说出口了，不能挽回了。所以呢，一般来讲，传授口传的话很容易，但是所谓要讲解引导的话比较困难。
讲解引导文的上师一定要具足这个觉受经验，就算他不做其他多的解释，只要他仅仅是只是他这个念诵的这个声调的高低以及用词，就会有很多不同的殊胜之处，就会有很多的利益。但是对于一个没有任何修为的人，嘴上再怎样讲，但是他因为他所讲的也不能融入到这个自相续的这个习性之中。比方说，对于一个去过印度的人和没去过印度的人讲有关印度的事的话，两者是天壤之别的。所以呢，对于一个有修为的人和一个没有修为的两个人，虽然词都是一样的，但是所得到的领悟会有很多不同。所以呢，对于讲解引导文，并不是像我这样的人就可以传授了。呃，但是有时候又不得而为之。所以呢，对于这个传授引导，有 K 伽马强面和伽马人气大街两个这个引导文，两种版本。所以呢，去年和今年，我找到了一个嗯比较旧一点，也就是比较古一点的这个古籍，所以在这个伽玛加麦的这个四座瑜伽的引导文之中也有提到过这本书，这本古籍，所以到最近才找到这本古籍，啊、我有这个福报，嗯，然后有这样一个善缘，然后得到了这本古籍，因此呢，对这个引导文呢，我会尽量的去为大家讲解，虽然不能讲得太深奥，我无法讲得太深奥，但是呃，希望可以让大家有所这个领会，或者是大家会了知有这样一本古籍，有这样一个引导文，大家能知道的话，我也觉得也会有它的殊胜之处。因此呢，明天、后天，其中一天如果有空的话，就会为大家讲解这个四座上师瑜伽。去年呢，各位堪布都召开了一个会议，我们有开一个会议，然后讨论以后，他们就跟我讲，说，各位堪布和佛学院的这个毕业生，呃，对于这个密法，如果能这个在密法上能，在密法的讲解上，会遇到一些困难。那么对于这个精通密教的密法的这个上师，如果能引请这样一位上师的话，那么在辩经法会期间，对于各位堪布以及所有的毕业生，如果能有这样一个对密法的这个课程的话，那么很好。所以可不可以引请一位精通密法的一位上师传授呢？他们有这样的一个请求，所以我一直记在心里。在这个上密院，嗯、上密院有一些格西，然后在这个有一个研讨这个密法的一位格西，最初我准备去引请他，但是他是这个对上密院格西的这个讲解这个密法的这个主要的传法者，所以他也是没有这么长的时间，也没有空闲，抽不出时间。所以呢，在噶举派里面要引请一个噶举派的上师的话比较困难，因为大多数噶举派的上师都法务很
法务很繁忙，并不是说马上就可以迎请他就可以到来而且也没有这么长的时间，能抽出身来，所以呢，那该怎么办呢？我就又去想一想，呃呃，又之后想到又想到只好不得而为之了，又只有我为大家讲一下了。虽然我对民法没有任何的这个经验，嗯但是就像盲人乱抓，呃，又是盲人，又是在黑暗里面，然后到处乱抓一样，就只是这样一个状态，其他别无任何的修为。但是到迫不得已的时候，嗯，呃，如果如果如果是这个能力病的话，要依靠怎样的药物都没关系。所以如果是迫不得已的话，嗯也不得不得已而用之。所以呢，呃，也就对于各位堪布，我要为大家讲解的话，可能不敢这样讲，因为对于各堪布要为大家讲法的，传经的话，没有这个胆量，也觉得有点太狂妄了。但是呢，对于这个嗯密续的这个密续的这个传承，密续对于这个密法的续部，对密法续部的这个讲授是这个雪域藏地最主要的这个修持法门之一，呃，因此呢，我们对于这个大论的这个呃含义、义和义理，以及这个密咒的传承、密续的传承，我们一定要护持，这非常重要。而且，对于这个马巴嘎举来讲的话，对马尔巴一世，他前往印度3次，然后历经万苦，嗯、获得这个密续的这个如海般的这个传承，大部分我们都未能护持，大部分的这个密续的传承都已经衰败，现今仅有的这些传承就是蒋公公康主罗珠塔耶，呃对于这个密续的这个坛城的这个，以及在这个密咒藏之中有所传授，所以这也是这个讲公落日他耶的这个恩德，才能让我们能够护持这个仅有的这个密续传承。那么，对于从马尔巴大师传承下来的这个密续传承呢，从这个也有从这个中喀巴大师传承下来，对于这个序部的讲解，以及这个诀窍的部分，它的主要的这个传承源自于这个马尔巴大师的传承，所以也称为马巴传承。那么对于这个序部的这个传承，有很多的传承，仅有的这些传承呢，希望我们可以护持，不让它衰败，并且令它繁荣增盛。所以今次呢，为了一个善妙圆满的缘起，或者是可以成为激励大家的信心，所以呢，嗯呃，如果能为大家呈现讲解一下这个密续的这个部分，或者是大家讨论一下，简单的为大家讲一下的话，我觉得很好，所以我会尽力而为。对于这样的这个，对于像
犹如我一般的这些愚痴的众生的话，那从一方面来讲，年纪又轻，第二件呢，见识又不太广。对于这样一个人的话，如果能努力、勤奋的这样去尽力的话，去尽力守持的话，有这样的一个心态的话，那么各位堪布和各位格西，大家见识广，经验多，所以对于这样一个年轻人都有这样的一个心态的话，让你们各位格西和堪布也更应该去这样护持了。所以对于这个密教的续部，如果能真不令他衰败，能让他兴盛的这个去护持的话，希望各位堪布也得到激励和鞭策。所以明天2点钟，不要太多人，也就堪布和阿舍离，不要很多，也就是一小部分，最初为了一个缘起而开始，所以依靠这样的圆满的开始，的一个缘起，希望从这个金刚总持所传下来的这个密续的传承，如海般的这个密续传承，以及一切这个传承，希望可以不衰败，获得繁荣增盛，以及从马尔巴大师传承下来的这个如海的密续的这个传承，也能同时兴盛。那所以希望可以是一个很好的缘起和开头，我有这样一个希望。那么如果就跟大家说要做这又做那，大概是这样。